国有企业效率的提升是政治需要的。这个我们要发挥国有企业的作用，并不意味着国有企业不改革，是吧？所以你比如说举个例子，我们的三桶油，三桶油在世界各大石油公司当中，相比我们的劳动生产力水平是低的，所以我们必须改革。改革不是消灭国有企业，是提高它的效率。这一点恐怕是永远都需要的。因为我们的土地是非常有限，那无非就是怎么更有效、更合理的利用这个土地。一个处理好人和土地的关系，一个处理好土地的经济和社会价值，第三处理好土地的经济开发与环境保护的关系，就是这三个东西。那它会一定不断的调整。另外一个就是社会福利制度，我是觉得。我们现在在进行的改革，让大家的社会福利制度越来越好。可是我们这么一个大的、庞大的一个人口基数的国家，我们都不要说远的，台湾地区，他自己引以为傲的是医保，可以发展到今天，包括他的这个最近闹得最凶的退休金，我是觉得我们可能也需要一段时间摸索。所以我想，20年以后，应该全国人民都达到小康社会。但是整个国家，因为中国是一个特别大的人口特别多的国家，在那个时候，我想第一就是肯定还是有不少贫富分化的这样的现象，需要整个社会来共同关注。第二，老龄化会这个问题会不断的加重，所以那个时候怎么样对老龄人进行关怀，让他们能够活得有意义，生活得好，是社会需要特别关注的一个问题。第一个就是改革的时候呢，不仅仅要强调效率，更重要要强调公平。公平，我们怎么样去推行公平性的改革？比如说你怎么样去实现你共同富裕的目标？怎么样让通过什么样的改革措施能让弱势群体更多受益？我们要推行这种改革。第二个就是说，我们说改革的成本不要让弱势群体去承担，因为改革都是有成本的，它有个谁承担的问题。我相信是在这个科技。我来自深圳，那么我们深圳的一个超大型的企业，它刚刚算是死里逃生，但是它死里逃生，它付出了无比惨重的代价，它可能是它过去几十年的这个利润，它要全部交出。我觉得对我们这样的一个大国而言，这样的这个状况是非常令人尴尬的。比如说医疗和教育，教育现在每天都在谈，医疗体制改革也在谈，谈了几十年，为什么很难推进下去？它是一个从商业到民众到社会到福祉到人类最基本的需求和最顶层需求，因为医疗还要进步嘛，去克服人讲长生不老这样的一个过程，是一个非常大的综合体。那么我们国家以我们现在的医疗体制的建设也好，医学科技的发展也好，如何去把研发、资本、学术、政府、民生结合起来，这是一个非常大的系统工程。如果是就一个父母的关切而言，那当然是这个教育的这个权利，它怎么样呢能够做到最大限度的这种公平正义？那么甚至是在城乡之间，包括是在城市的，会不会再有现在的这样的这种学区房的这种烦恼啊？会不会再有这种所谓打破头的要小升初、初升高，然后考大学的这样的这种很疯狂的这种状态啊？我觉得这个可能是我这个最关切的。我们20年以后，这种绝对的匮乏，这种物质因物质需求所带来的这种匮乏和不适应，那时候已经消失了。但是呢，即使是在一个物质匮乏消失的时代，我们还有这个精神上的不平等，还有人的这个心理的这种需求的这种不平衡，就人在精神世界里边的这个地位，精神世界的这种创造性的发挥。说到底还是马克思讲的，就是这个人的在自由世界里的这样的一种自我价值的实现，我看很长时间都还解决不了，还是一个永恒的主题。年轻人的思想意识，可能未来是一个值得我们长期研究的一个问题。20年之后，大家看现在年轻人，很多他已经不去看主流的媒体、主流的报纸、电视，甚至主流的网站都不看，他会这个刷抖音，
看这个各种视频网站，在我们这代人看来无价值无意义的那样一种娱乐方式，但是我也很爱看。但是这种东西长期下去之后，它会影响一代人的精神，所以我们的这个像文化工作者，教育工作者，我们要提前考虑20年之后，我们要给孩子传达什么样的文化，传达什么样的精神，同时也要考虑我们20年后怎么去应对新产生的这种文化。我们改革开放时候，当时有一个口号叫向前看，就好像说暂时先不要回顾历史啊，我们都这样取得上下一致的一个往前看的目标，我们先把这个关口啊过去闯过去，今后到了60年之后，这个呢这种闯关然后这个像目前在眼前的这个一个短时间内要达到什么目标的这东西，会我的感觉会淡化。从18大之后呢，我们基本上已经把眼光放得比较远了，那时候我相信就是我们会越来越多的关注于美好生活、和平环境，是整个人类的进步发展这些东西。我们中国人讲生生嘛，生生不息，这社会变化的常态，但是不一定要把它命名为什么改革，因为我相信这个随着全面改革的基本完成啊，就是中国要建成自己比较成熟的定型的制度体系之后，我觉得可能就是这个改革时代应该是终结了。一个比较理想的状态是中国人可以不要再改革了，因为改革一个不言自明的前提是说有一种紧迫感，一种压力，觉得自己的这个起点有问题，然后要奔一个更理想的终点，这样的话时空是高度压缩的。这种紧张状态一直到我们这代人还都是把它作为一个正面的经验来讲，因为这样的话可以利益高，是吧，然后有创造性，然后有这个追赶嘛。我们中国人这个追赶了100多年，现在还是在追赶。但是我的这个对我自己的这个孙子辈，想象的这个孙辈，希望他们生活在一个不用再追赶，但是这个创造性、积极生活的积极的态度是一个自然而然的内涵在日常生活里边的，而不是说改革。所以改革最成功的可能性是说到，希望到那个时候中国可以宣布改革结束了，我们中国人现在可以走出改革的范式，而是就是像古代中国一样，做一个平平稳稳的一个中国，这个应该是改革的目标，我想。